这数字计划委员会以后，数字计划委员会以后，我完全没有去过问。柯文哲这一咳嗽，曾任陈时中近办发言人的罗俊轩医师分析称正在说谎。上这轮节目时，罗俊轩指出说谎时大脑动得很快，脑区来不及协调，喉咙就会紧，需咳个几声让它顺畅。判断的这些心因性的咳嗽的前提呢，都必须是你把一些该有的原因都排除掉了。一看人家的脸就判断这样子说他是咳嗽在说谎，那这样子的医生的专业可能是把践踏在地上踩啦。而医师专业上的对决再加一，精神科医师沈正南发文评论说，那些先前挺柯、现在恨柯的人士，不变的是都在蹭柯。最令人遗憾的是，柯文哲老同学、老同事等，自以为私底下观察过他，评论最深入，殊不知完全搞错风向，因为政治性格与个人性格是不一样的，建议大家冷静一点。另一头，艺人李明一1周前发文怒轰，原来我们相信清廉的政治人物，一个个被权力和金钱绑架，也被解读意有所指。我指的是很多个，也不是只有特别是哪一个，就特别是我们可能期望很高的，我觉得跟财团接近没关系，能不能把财团的钱捐给我们这些弱势团体呢？我觉得。所以会有一些沮丧啦，当然作为一个市民会有一些问号。PTT 上有关柯文哲涉案的讨论也爆挂，网友们热烈讨论事件发展，蓝绿白支持者们对立争辩，柯案延烧带来的社会讨论恐怕暂时不会平息。TVBS 新闻刘立成、刘婷婷报道。想看最完整的新闻内容，记得下载 TVBS 新闻网 APP。